你知道有个词叫言出法随吗？当你嘴上经常说好话的时候，整个人会平和乐观，有活力，充满正能量，会有不期而至的美好，而你说出的丧气话往往都会成真。天天喊穷的人最后真的赚不到钱，说自己倒霉的人真的会倒霉。中国有一个习俗叫必称一语成谶。老话说，口开神气散，舌动是非生。生活里多少亲近的关系败在一张刻薄的嘴上，多少本可顺遂的事毁于几句莽撞的话。嘴巴是一面镜子，照出人心的温度，也映着往后的福泽。论语有言，君子欲讷于言而敏于行。言语是带棱角的利器，用得不好会刺伤他人，也会折损自己。会说话人懂得换位思考，知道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。他们的话让人如沐春风，所以贵人不断，福气绵长。苏州城有个卖绣品的柳娘子，生得不算标致，却因一张巧嘴名满全城。她摊前永远热闹，连最挑剔的夫人都爱来坐坐。那年丝绸涨价，同行都愁眉苦脸，柳娘子却笑着对顾客说，您摸摸这料子，贵是贵些，可一件能穿3年呢。转头又对供货商道，您这丝绸这般好，我多进些，给您扬名。结果两边都念他的好。有一年，苏州城突发大火，整条街的商铺都化为灰烬，唯独柳娘子的绣庄安然无恙。原来那晚巡夜的衙役记得她常送热茶，特意多看了几眼，及时发现火情。更巧的是，供货商主动送来新料子，说是抵他往日的人情不出半年。新绣庄比从前更气派。蔡康永说，你说什么样的话，你就是什么样的人。世上的福气往往就藏在待人接物的周到里。你对人留3分情面，人便对你存几分善意。你用言语暖了人心，人心便会为你铺就坦途。会说话的人从不会把话说绝，不让人感到为难。他们的言语里藏着分寸，懂得给别人留余地，也给自己留机缘。道德经云，多言数穷，不如守中。这9句慎言真言，暗藏改命玄机。第一，言多必有失，张嘴是祸，闭口是福。看清自己的位置，水深则潜，风大则藏。少掺是非，深耕己田。沉默是金，慎言是智。第二，指点他人前，先观己心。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层次越高的人，越懂得位置不同，少言为贵。他人的因果不必背在自己身上，他人的命运无需用嘴去评判。各有各的渡口，各有各得归舟。第三，未经他人苦，莫论他人路。你若经他苦，未必有他善。置身事外者，难知局中风雨。
与其评判，不如静坐长思己过。第四，藏风守拙，光而不耀。真正的高人，喜不扬于色，怒不形于眼，不亮底牌，不正自己，大音希声，大象无形。第五，不与愚人争理，不与乱世纠缠，和不同层次的人争辩，是最愚蠢的内耗。真正的格局是尊重差异，坚守本心。第六，遇恶沉默，及时远离。天不润无根草，法不度无缘人。心行不正者无需多言，远离消耗你的人，比改变他们更重要。第七，炫耀是深坑，低调是护身符。真正的厉害，无需靠嘴宣扬，夸谈招恨，沉默致远，少说话，多做事。第八，交浅莫言深，知人莫进言。熟不逾矩，亲不越界。几分情说几分话，关系未深时，掏心掏肺是灾祸。第九，看破不说破，知事不言，知人不评，知理不辩。看清一件事，未必去拆穿；看懂一个人，不必去戳破。知白守黑，和光同尘。良言三冬暖，恶语六月寒。一张刻薄嘴，必损万千福。对父母论心不论迹，对论舆论和不论对，对自己论道不论失。把不说的智慧练成不惑的人生，方知少言是修养，闭嘴是修行。你的语言就是你的风水，你说的话就是你的命运。为人少说是非，谣言止于智者。说话不谨慎的人，反而特别容易消耗自己的神气。在道家中有一个提升能量的法门，就是止语。止语就是少说话。3年学说话，一生学闭嘴。人在一起久了，是非就多了，所以要随时提醒自己，开口莫论鬼神，人前也少说是非。在佛教中修口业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法门。我们俗话说万般带不走，唯有业随身。那个业又主要由我们的身口意3方面来造就，其中又以口业为最重。一个人有什么样的语言，就有什么样的命运。一个说话不好听的人，命就不好。人说言语不善是在饥饿，良言一句3冬暖，恶语伤人6月寒。断恶行善，修行的第一步就是和颜悦色的好好说话，要积口德。常有人说我哪哪都好，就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可能他真的有豆腐心，但是我相信他在说那句话的那一刻，他的心和他的嘴是一样的。因为我们都知道，真正通透的人，真正善良的心，是生不出恶毒的语言的。他是这样想的，他才会这样说，不然那个语言是怎么产生的？是凭空产生的吗？他必然是他的心生发了，脑加工了，嘴表达了。他可能真的刀子嘴豆腐心，但是说久了，他的心和他的嘴也就一样了。
在我们中国有立命之学、改过之法、积善之方、谦德之效。然而很多人不知道，我们的语言正在深刻地影响着我们的命运。南怀瑾老师曾经说，你经常说的话就是你命运的预言。我们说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者是；欲知后世果，今生做者是。你想知道你前生是什么，你就看你今生正在经历什么；你想知道你未来会发生什么，你就看你现在正在做什么。这就是生命的因果关系。你心里想什么，嘴里就会说什么；你嘴里说什么，心里就会有什么样的秘密吸引来什么。所以说，你才是一切的根源，它的核心在这里。所以我们修行人常说，修一张富贵嘴，想一世富贵命。你的嘴巴里说的话就是你人生的预言，你的语言就是你的风水。如果我们想要生命变得顺遂，我们就要学会少对生活叹气，少抱怨，多感恩，多祝福。言语是思想的回响，是灵魂的回音。语言自带能量，虽无形无色，却渗透人的一生之中。每一句话都是一颗种子，在说者与听者的心田悄然生根，最终开出各自命运的花朵。管子有言，言不周密，反伤其身。温言善语，能结良缘，亦能得善果。守住心，慎于言，福报自会随之而来。你的嘴里藏着你一生的风水。常言道，物随心转，境由心生。人的想法会影响自身的处境，形成一种无形的力量，而语言亦是如此。积极的话语能让人保持年轻，充满活力，而消极的言辞则会影响心境，拉低气场。你挂在嘴上的话，往往就是你的人生。民国时期，著名诗人徐志摩在一次聚会中接到了妻子陆小曼的电话。陆小曼叮嘱他，第二天务必乘飞机返回上海。在场的朋友听闻后，随口打趣道，坐飞机可得小心点，这东西不太安全。徐志摩却毫不在意，笑着回应，如果这次飞机失事，我可要你送我一副挽联。谁曾想，第二天他乘坐的飞机真的发生了事故，最终不幸罹难。中国有个成语叫一语成谟，意思是无意间说出的话，往往会在现实中应验。很多时候，好话反倒不灵，坏话却更容易成真。谨言慎行，善护口业。抱怨的话不轻易说，不吉的话也别出口。要相信，语言是有能量的。这个世界上，所有的好运和厄运都不是凭空而来，你所经历的一切，无论好坏，都是自身积累的结果。语言越积极，周围的磁场自然清澈纯净，只有如此，才能吸引好运降临，与美好生活不期而遇。而你的语气决定了你的运气。古人云，
一命二运三风水，命运由天定，运势靠后天。事实上，一个人的运气从来都掌握在自己手中。恰如有句话所说，你吞入口中的东西决定了你的体型和重量，你从口中说出的东西决定了你的现实。语言是有能量的，你的语气往往就是你的运气。李鸿章巡视天津时，知府特意安排杨七、杨八兄弟盛上茶汤，谁料茶碗刚端到中堂面前，李鸿章突然变了脸色，原来是那碗里飘着些黑渣子，活像灶灰墨子。啪嚓一声，李鸿章将瓷碗摔得粉碎，吓得满屋官员大气不敢出。杨八膝盖发软，心里却雪亮，大人定是错把碎芝麻当脏东西了。可这话要直说，等于骂大人没见识，若装傻不解释，又成了蓄意欺上的罪过。他眼珠一转，额头砰砰撞地道：小人该死！竟不知大人不爱吃碎芝麻。话音未落，又是3个响头。这招以退为进，既保全了官家颜面，又点破了茶汤玄机，听得李鸿章豁然开朗。李鸿章当即转怒为喜，赏下100两白银。自此杨八名声大噪，茶汤铺子门庭若市，看似自轻自贱的赔罪，实则是4两拨千斤的妙招。借着认错的由头，既洗刷了冤屈，又给足了台阶，硬把长死局盘成了活棋。生意场上3分靠手艺，7分凭机灵，折射到人的一生中亦是如此。朱自清说，说话并不是一件容易事，天天说话不见得就会说话。许多人说了一辈子话，没有说好过几句话。言语如同人的第2张面孔，只不过它展现的不是外在，而是更深层次的内在，你的品行修养以及思维高度。人生短暂，能说的话并不多，何必因一时冲动随意出口，给自己徒增遗憾与烦恼？与其口无遮拦，不如谨言慎行，多积口德，少造口业。善言如福，终会回馈于你。3. 嘴巴刻薄的人，命运很苦。一个人开口说话的时候，就已经决定了一个事情的走向。嘴贱，运气背；舌毒，命就苦。那个总是爱抱怨的人，总是对这个世界充满偏见和不满的人，最后都会过得越来越差，混得越来越惨。嘴毒的人大都命不好，因为心里有恨有怨，嘴上有戾气，他不停地在说，不停地在抱怨，而宇宙以为这是他想要的，就会把他嘴里所说的一切一一在他现实生活中呈现。德育古鉴中记载了这样一件事，有个叫祝七生的人，为人嘴损，特别喜欢攻击别人的缺点，邻居丑陋，他就出言嘲讽；亲戚贫穷，他就辱骂戏弄；听到别人说一句好话，他就要骂。
装模作样，心里指不定怎么想呢。看到别人做一件好事，他便讥笑，假惺惺，怎么不多做几件善事呢？他时常说些颠倒是非、攻击他人的话。一开始人们只是忍忍就过去了，但久而久之，谁也不愿和他交往。晚年，他突然得了种舌头发黄的怪病，每次病发就一定要用针刺舌头，要流出1升多的血才能好一些，折磨得他再也说不出一句话了。不到3年，他就因舌头枯干而孤独痛苦地死了。一张刻薄嘴能损万千夫，出口恶言不仅伤人，更会在无形中吸引来很多的恨意。长此以往，造下恶业，漏了自己的福报，命就会越来越不幸。网上有一句流行语，你嘴这么毒，内心一定很苦吧？这话是有一定道理的。你的一切都是由你内在所创造的，你的嘴就是你内心的投射。不中听的话说多了，难免在无形中为自己筑起一道道围墙。你说什么样的话，你就是什么样的命。电视剧《娘道》中，龙家有个仆人叫小喜子。小喜子原本是个孤儿，从小在龙家为奴，没什么本事，但因为嘴甜性子软，深受龙家老太太喜爱。老太太不仅给他赐姓龙，还让他当上了当铺的掌柜，从下人到人上人。小喜子一直觉得是自己幸运，遇到了龙家老太太这个大贵人，但其实他的幸运很大一部分是他自己一直以来温言软语的直接长报。比如在老太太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他挡在前面，回头对老太太轻言细语道：老祖宗莫要担心，有我在，任何人也不可能伤害到你。一句话让老太太瞬间放下心来。在老太太因为家族子孙发愁的时候，他马上凑上前去柔声宽慰：老祖宗，您的子孙个个争气，个个都有属于自己的精彩，老祖宗切莫因为思虑过度伤了身体，不值当啊。无论老太太遇到什么烦心事，他总能恰到好处地用令人舒心的话语，让老太太心情由阴转晴。有话说得好，措辞一柔，关系不愁。一个人的嘴巴藏着他一生的运气和福报，一辈子不敢说任何伤害人的话。这样的人，老天都愿意保佑他。话语的力量，中有句话说，生命与死亡的能量就在你的唇舌之间。若说人生如戏，语言便是剧本，每一句话都是在塑造你的气场，也在编织或顺或逆的命运轨迹。言语有度，人生有路，一句话可以改变局面，也能带来世间的温暖与美好。敬畏语言的力量，从每一次开口开始。有缘人，接下来我将与你分享世界上最有能量的语言，一定要经常说。在古老的夏威夷，有一种神奇的疗法，
用4句真言就可以使身体回归到零极限。这4句真言可以清理所有负面的能量，平衡情绪。零极限就是回归到零的状态，也就是佛法中的空性。在这个状态里，什么都不存在，什么都有可能。你能更自在优雅地面对自己的人生，从而获得健康、财富与喜悦。如果每天练习20分钟左右，连续练习3个月，就会让人生发生重大改变。01，对不起，亲爱的宇宙，我终于明白了自己在这挣扎中所扮演的角色。原本以为错都在别人，但现在终于明白了，自己也必须负起一份责任。有时就算是还不明白自己的错在哪里，是思维、情绪还是动作，持续的念诵对不起，会松开一个空间，让灵感能够告诉我们哪里还不甚圆满，有待改进。有时我们会说，可我明明一点错都没有，明明全都是他的错，凭什么要我说对不起？如果我们没有自己先分裂的话，又哪来的我和他呢？这时我们需要说对不起，我没有看到我们一体的神性，也忘了我们的一体，我忽略了灵性，只看到了物质的形象，执着于物质的外表。对不起，谢谢你，宇宙，谢谢你，因为我了解了我们相聚的深层含义。谢谢，因为我看到了我们相聚的可贵价值。在时空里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关系，所有的学习也离不开关系。有意义与价值的关系是真实的。当一个人看不到一个关系的意义与价值时，他在这个关系的课程上便尚未结束。如此，时空会一次又一次地让他回到这个关系里，直到有一天他能看到这关系的意义与价值，直到有一天他能对这份关系说出谢谢，用爱的语言不断地去接纳自己潜意识的一切，接纳自己的所有想法、信念、情绪，哪怕是邪恶的想法、非常负面的情绪。当我们把它们接纳到一定程度之后，它们自然会被转化。3，请原谅，亲爱的宇宙，请赐予我宽恕的力量。爱不会谴责，爱也不会憎恨，爱没有条件，爱也没有怨尤。我们都是生命中的兄弟姐妹。从此刻开始，我已经完全接受了宇宙宽恕力量的支持。我释放过去所有对自己或别人对我投射的所有的否定、负面的想法、破坏性的想法。我愿意完完全全宽恕自己，我也愿意完完全全宽恕别人。我愿意完完全全释放我自己，我也愿意完完全全释放别人。我将这个错误的妄念投射到他人身上，请帮助我收回投射，宽恕我赋予的意义及所有的虚妄不实。当我们明白了自己的行为，也明白了自己必须负的一份责任。4，我爱你，亲爱的宇宙，我爱你。爱超越因果，进入恩典与慈悲的世界。爱放下距离，
进入同一体的境界。爱是认识彼此的真我，你与我之间，除了爱，还能是什么？什么字能够真正站在我与你之间？哪一个思维清晰正常的人，会不要爱和爱所带来的一切呢？我爱你，也深深地爱我自己，我接纳你，也全然接纳我自己。因为我们本是一体圆满实相，纯洁无染，永恒不灭。多去表达我爱你，你就会爱上一切。用这样的方式清理。如果清理之前自己有严重的负面情绪，清理半个小时之后，就往往会觉得心情变得轻松多了，效果很显著。现在要和身体开始对话了。亲爱的身体，对不起，请原谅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现在的样子，谢谢你一直和我在一起，请原谅我忽略你很久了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好好关注到你，谢谢你带着我到处奔走，谢谢你支持到我的工作、学习和交往，谢谢你呼吸，谢谢你让心脏跳动，总之，谢谢你目前如实所呈现的样子，对不起，请原谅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身体，你的每一个细胞都含藏了所有的秘密，每个细胞都是我所有的记忆，每一个细胞都是光，每一个细胞都是爱，只是一再被我忽略了。让我们仔细地聆听一下这个内在的声音。我们可以在任何的时候，尤其是感觉到痛苦、愤怒、恐惧、各种不适的时候，反复用这4句话进行清理，与神性的源头相连，请求神性清理，清零归零这一切，持续不断的清理，我们就会开始感受到内在的平静。当你了解4句的真意时，先后顺序并不重要。当4句真言念到深处，顺序也并不存在。我爱你，心就会入人类博大的精神之海。对不起，你便救赎了曾经所有错失。请原谅，你彻底宽容了自我和他人。谢谢你，无比真诚地感恩万物，放下距离，让我们进入同一体的境界，一切自然改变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留下一句守住嘴巴，攒下福气。我祝你诸事顺意，福气满满，今生富贵平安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。无论你身在何方，愿我们一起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功德无量。